Twin Holder。Twin Holder 可同时焊接2个焊点，通过连接2个焊条实现焊接，显著缩短工作时间。使用传统的双点焊接夹时，如果所连接焊条的高度不同，则无法进行有效焊接。Twin Holder 的焊条在压力作用下垂直下沉，从而使左右焊条水平接触。焊条与工件水平接触，确保焊接均匀。与单点焊接相比，施加的压力和焊接电流减半。请将上述各项参数使用量加倍。